Молчаливый ветеран представляет. Чего не делал сам Мизи?从脚后跟，你那个应该是整个套进去，对对，直接全部整只脚穿过去。这也是什么基地？共产基地吗？这也是反攻大陆的前线。反民主，他是反民主，他是反民主，他是反民主的。哇哇！你们的朋友，你们在台湾新的成员，要让南越好，不够，要让中华民国更好，要让中华人民共和国变成越南的一部分。那你也说错了、啊，这是南越解放阵线。那是南越，其实就是农庄啊，就是。南越解放阵线是清北，是清北越吗？不是火防。他们是一样，应该是一样的。是火防兵。就是应该是一样的阵线，只是中华民国路。我已经是末代，而且还是第四代。第四代，我要准备晋升的地方。没有知识。这是反攻大陆的精神，他在寻找共匪。他闻到了吗？他看到共匪了，他看到共匪了。成立了。是我们要推翻中国的更大的难度，知道？中越战争没有结束，还在继续；越战没有结束，还在继续。反中还要反美，他虏获美军的。这个是美军的 M16 备用弹弹，就放28的那个。对，他放28，所以你的枪可能就是虏获美军的枪，才会用到这个弹弹。准备好反攻大陆了吗？我还没准备好。好啊，长一点呢。你看起来像太冷的月供。从中间绕出来。哦，这样啊、哦。他们只有这样劈而已。这怎么打的？就直接。他是叫白的感觉。都可以。他没有那个。他有个盖子，中间有个盖子。哎、欸，对，你可能拿的时候敌军已经打过来了。我以为是真的手榴弹。对，打开然后抽，然后你那样拔出来，嘿，哇，超智障，然后再丢。永和月供 ，Take one。现在都2021了，这摄影科技已经很进步了。你会怎么使用这套制服？给我看影片吗？去跑到公园去啊，然后讲到自己沙和尚模拟自己1975年战争还没结束，还是要继续。看到。
你可以换新头贴。直接